Hello， 大家好，我是 Sonia， 她是哈大姑。我今天呢要分享就是我拍片的小角落。就其实这个地方我好像只拿来拍两部影片而已。然后我又要搬家了，工作关系就必须得搬家。然后其实我刚搬来的时候，就是我拍片的这个小角落算是我最早整理完的，可是后来整理完之后就没有拍，然后到四个月才开始拍，还是要就是分享啊，我自己要纪念一下。好，那我就话不多说，来跟大家分享我这个拍片的小角落。大家其实每次看的时候是长这样，我是在这个桌子这里拍的，然后这边就会有一个灯。我想说要分享那个 behind the scene， 所以我就没有开环形灯，然后我现在开这个灯让它亮一点，它其实会这样。然后如果假如我想要一点点打一些黄光的时候呢，我这边还有一个这个灯，然后我就然后这个灯就会让它有点很美丽的感觉，有没有？好，那我先一一跟大家介绍一下。哎，坐进来这里了，我有开冷气，所以嗡嗡的是冷气。首先呢，先跟大家介绍是，就是平常这个是不会露出来的，这个，因为我会把它用它那个挡住，它是家里的那个暖气，就会把它挡住这样。然后其实大家看到的都是这边。先来介绍我的这个柜子好了。这柜子呢，就是这个呢是玩具反斗城的小玩偶，因为刚好现在，是玩具反斗城吗？3年前生日的时候朋友送的，我来美国第一年的时候朋友送的，然后现在刚好初3。然后这个也是我的生日礼物，它会动哦，好可爱，有点快点。柜子呢？这柜子是在我在那个 Target 买的，我那时候买就。我买东西就没有认真看尺寸，我想说他应该可以摆我的书，我蛮多书的。结果买回来之后，没想到比想象中的小非常多，所以我就把它拿来放，这些小玩偶，然后就是当做一个背景的布置。然后我先跟大家讲看一下，我上面都摆了些什么。其实这一整个都是我的回忆跟我很在意的东西。首先这个呢，也是我的生日礼物，好像是不是这个生日礼物，这是。就是那个纪念礼物，但不是小编给的。这个是一个我非常就是珊珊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朋友，然后他很特别，是他在上面自己贴他的贴纸，就是有小心思啊。虽然贴贴纸不是很难的事情，但是就是有小心思。然后它里面的这个东西我舍不得用，我真的不太会用精品的东西，因为我很容易用不见或刮坏，所以我就想说让它好好待在这个箱子，就是好好的活久一点。然后8月2号呢是我就是一个很重要的纪念日，然后它上面刻了一个8月2号，然后有咖啡色跟黑色的，黑色就是不是我的这样子。我讲话很快，因为我怕我这一集话太多，所以我就讲快一点。然后再来呢，这边这个呢，这个杂志呢是我不知道就是大家有没有听过，它叫做 Mad Magazine， 它就是一个嘲讽杂志。我当时会买是因为那个时候美国在选举，然后其实第一本是这个，就我那时候买原因是因为就这个，然后里面就很多就是在嘲讽他的图啊文啊，然后我就觉得很好笑，然后我就订了一年，然后因为我订了2年，因为他这个是3-4月才出一次的，所以他的分量就这样，然后就刚好可以塞在我这里。然后这个真的是我目前觉得最白痴最好笑的，然后它里面的图文啊就是丑丑的，然后就很可爱，可以翻一下给大家看，就它有这种图文，然后还有一些非常时事的东西。然后这边都是 Mad Magazine， 只有这个不是，这个呢是 Roma 这部电影，大家应该都我不知道有没有印象，因为它是去年奥斯卡提名最多项的一部电影。其实我没有看这部电影，然后我为什么会有这个呢，是因为我有那个 Hollywood 的那个杂志，然后那个 Hollywood 的杂志是免费送给我的，送了我整整大概这么多了，大概就是真的这么多，然后很大本，然后里面有时候会送一些小东西，这就是他送给我的，然后里面就是他的照片，因为这部电影是黑白为主的电影，然后里面就是他的一些照片啊，它是一本，然后它这边就有那个线，不然我真的想要把我最喜欢的页面给它剪下来贴在墙上。再来呢，我要跟大家讲，就是这些玩偶都是对我来说非常有
纪念性的，这个大家应该就知道。那个时候我很喜欢狗嘛，所以 Pets 一出来的时候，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一只，因为它肥肥大大的，外形真的很像哈娜谷，所以我就买它。这是小编很喜欢的女英雄角色，所以他那个时候就买它了。DC 里的英雄就是小编最喜欢的是蝙蝠侠，女的就是她。这个小丑女呢，就是那时候看那个 Suicide Squad 电影之后，就深深喜欢上这个小丑女的这个角色，就觉得完了，忘记那个女生叫什么名字，就是演小丑女的那个女主角，我就觉得她把这个小丑女演活了，所以超喜欢她，超喜欢她。就是我觉得整部电影最好看的就是她。Pop 她是在我第一次看到是在环球影城，然后里面的一间商店，然后它其实里面就有很多电影的人物啊，会把它弄成这种公仔，然后可是其实外面也蛮多这种店的，洛杉矶也有，旧金山也有，就算是美国的很大的那种公仔连锁店。它除了公仔外，它还有卖一些电影的周边商品。再来呢，就是下面这一只史迪奇，这个呢是我所有公仔里面第一个买的。为什么呢？因为它真的很像哈娜谷，不是它的外形像哈娜谷，不是它的外形像哈娜谷，因为它是蓝色，然后哈娜谷是咖啡色，因为它的个性真的很像哈娜谷，就是笨笨呆呆不讲话，然后很爱吃。它很爱吃吗？我就是觉得它眼睛很大，但其实我没有看这个卡通，但就是因为它的整个给我的感觉就真的很像我家那一只哈娜谷给我的感觉，所以我就超喜欢史迪奇，所以后来我就买了很多史迪奇的娃娃。那再来呢是下面这里，这个呢是小编送的礼物，然后它里面呢其实是乐高，它是也是在代手买的这两个乐高，然后它是就是一男一女的新郎新娘的乐高，你看非常多，有没有看到就不想拼了，就觉得很累，所以就原封不动的给它摆着，让它就是美美的在那一边，所以这是我放在后面。好，剩下最后一个格子，最后一个格子呢就是下面这个，哒啦，这个呢就是 Reader Digest， 它就是读者文摘，我当时我好像也是订两年份吧，然后我当时订的原因呢也是因为有我那时候在书店里面看到，然后里面有几篇我觉得很有趣，想说有时候可以翻一翻，然后但是我没有每个都看，因为它其实有一些主题我没有很感兴趣，就有些主题我没有很感兴趣，所以我就是买回来这样，我就是只有看几个，然后所以就把它摆在那边，有空可以看。好，接下来其实呢，今天最主要的呢是要跟大家介绍我的这个墙壁。这个墙壁呢，也是我在代手买的，不是墙壁，是那个贴的那个。它其实是两条一个颜色，然后大概这么长，这么长。然后我自己买了白色跟黑色，然后去给它剪，然后做成这样子组合。其实近看的时候看得出来有一点丑，没有，因为没有剪得很好看，我用剪刀剪的。然后远看的话呢，其实还蛮有设计感的。我买了20包，然后贴了一整个晚上，这样。很可惜是搬家了要把它撕掉，故意就是把它贴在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角落，然后这样子拍的时候呢，看起来就比较有景深，也会看起来空间比较大。好，然后接下来介绍就是这个小角落的地板的东西。我们给大家介绍这个 Sumisuki 啊，是这样念吗？ Sumisuki， 这个呢就是一个小玩偶，然后是在日本城买的，它晚上会发光。然后 Smithsky 好像就是 corner 的意思，就是它放在角落里面。然后看这边，这个它这个也会发光，它上面还有弹一个小灯，哦，上面都是灰尘，飘飘。这个呢，它很像是爸爸跟妈妈的感觉。然后它是晚上的时候，它就是会发光，就是放在角落，就是提醒你，有点像是你晚上从房间里走出来，然后你肯定要去客厅喝一杯水，然后我们就给它放在家里的角落，然后还要有有荧光绿，然后就可以有点提醒你一下你现在走路要小心一点的那种感觉，然后它又很可爱。哈娜谷它就是宝座在这里，
然后这个地板这个呢，这真的很舒服，它是有点像那种变色的那种感觉，就是它会像，哎，可能上面已经有一点坐久了，它没有像之前那么柔柔的，坐久了这样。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是坐垫，你在这边拍累或是在这边做事情累的时候，就是这样靠着还蛮舒服的。然后再来这个就是老了，还有时候就是躺在这边，就给你们看这样，这是在 IKEA 买的，很可爱。然后再来呢，我刚忘记介绍，这个杂志旁边还有这些拍片的道具，其实我不知道这些是什么，小编放的。镜头的圈圈之类的，然后手机的充电电池，相机的电池吗？可是没有在用相机了。还有这个假头发的这个，对，所以小编给他放这，我就给他就是也是放那边，反正那边也拍不到。然后再来这边呢，就是摄影道具啊，我今天没有架这个，因为今天不需要架。然后这个架手机的脚架、麦克风，有时候需要收音，就吵一点的时候需要收音就用这个，这真的很好用。然后这个是灯，对，你把电放上去，它就有一个自带灯源这样。然后再来就是轻镜头的，然后脚架，哔哔哔哔哔哔。然后这个呢也是相机类有关的，所以说它全部丢在这里。这个呢是我旧金山的一个好姐妹送我的，我第一次收到拍立得相机就是她给我的，超级可爱的。这个是小小兵，其实我应该也把它放在这里，但是真的没位置放。然后我现在也很少在玩拍立得，主要是它的这衣服真的超可爱。然后它还有给了我这个相片，还有它的盖子是这个。就它也适合摆设，有没有？它就适合收藏。我其实有一台是粉红色的，在台湾，我给我妹了。好啦，这就是我的拍片小角落，像这样哦。远看其实真的很小，对。那但每次拍片的时候，就感觉后面很满的样子。然后其实，我还在思考要不要做 room tour， 因为要搬家了，也少做一个纪念一下。然后其实我现在住的这个家，在旧金山 downtown 的话，只能住到次卧，就是这个房租的价钱。可是，在洛杉矶呢，在这边可以租到一个 apartment， 然后有大客厅，有大厨房，还有一个大房间，还有厕所、洗手台，就是那种沐浴间，全部都是独立的。所以我还在想要不要做，可是因为才刚搬回来，然后搬回来的时候又忙很多事情，然后也没有非常认真整理。结果又要搬家了，那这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我的 room tour 的影片，然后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这是想来购买，这是想来购买，好，那我跟大家说拜拜。